长庚道友，这是要突破了。我还没做渡劫准备啊，喂！绝对不能突破！金仙劫远比成仙天劫更恐怖，天雷将直击道心，稍有差池，道心破碎，仙路断绝。近万年没有几个熬过金仙劫的，我这不是送死吗？道花修之不易，道友何苦自伤？在下有幸参悟圣人道约，却未参透真意，自斩道花，重新修行，以求大道圆满。原来如此，是我唐突。天雷来了，仙子快退开！长庚道友莫怕，我来助你。行道多歧途，不被自劫通天路。混元金斗，开！这就是号称装进乾坤并四海的顶级法宝，在封神大劫里。捉龙鸦、求阳锏，生擒阐教12金仙，逼圣人出手的混元金斗。云霄仙子，多谢。斩道明本真，一斩道基错漏之处。二斩晦涩不明之处。三斩虚浮不定之处。完了，欠了这么大一个人情，因果已经结下。再剩下其他人，看我的！根本打不过。要不子阳的这句纸人，但谣言的事也没解决。住手！啊！多谢二位。原来是误会，还请长庚道友给贫道一个赔罪的机会，咱顺便到镇里逛。长庚道友，都是我的错。你是公明师兄的挚友，便是我的挚友。今日起，谁敢说你，便是与我作对。金光圣母难不成是赵大爷的铁粉？误会虽结，但还需到金鳌岛彻底澄清谣言。云霄仙子竟险些将我看透。长庚道友能想出劫溪、九龙、应天庭，自然能看破谣言背后的算计。一切小心。如此聪慧之人，却仍在封神大劫时选择主动应劫，可敬可悲之处，皆在重情重义。唉，最近得加倍小心，以防西方教后手。前面就是海神册封大典的现场了，先受封成为海神，再做打算。他也来了。恭喜海神！恭喜海神！云霄师妹一向在三仙岛闭关，鲜少外出，
连我都未见过几面呢。啊，我与公明前辈交好，仙子许是看在公明前辈的面子上。哎，这可跟我没关系啊！大妹她确实是被我劝过来的。各位师弟师妹，别来无恙。玄都师兄，师兄怎的也来了？海神是我人教子弟，我自是要过来的，也要多谢各位师弟师妹前来观礼。海神听风。经过此次海神册封大典，我被正式封为天庭海神，主要统管四海斗、温、冰、火之事，从此享受天庭待遇，每年都会有固定的功德收入。从今日起，我长庚道人终于成为天庭海神了。一场声势浩大的海神册封大典，一来震慑龙族，为其指明上天之路；二来警示西方教，令他们不敢轻易出手。仙子冰雪聪明，对海神册封大典背后的风云涌动了若指掌。但我始终不明，你为何如此忌惮西方教？你背靠人教，西方教便是一教双胜，也应不会为难你。未成圣者，在圣人面前，终究是蝼蚁，不可大意。你所言不无道理。唉，实在不忍云霄仙子殒命封神大劫之下，忍不住出言提醒，也不知是否真的能影响到仙子。金星劫又称长生劫，是生灵跳脱生死的必经之路，比成仙天劫更为凶险。劫运已在凝聚，大法师怎么还不来？斩刀花也没用，修为实在降不下来。长寿，原来这就是他真正的名字。长庚、长寿，不一个意思吗？这家伙也太怕死了。大法师，你怎么就暴露了我的真名啊？因云霄师妹的混元金斗能助你安稳渡劫，我才特去将师妹请来。此前几次与长庚道友交谈，云霄颇有感悟，心中对道友很是敬重。海神这吃好大的面子，大姐一向不问外事，这次竟然……多谢云霄仙子。云霄仙子真是人美心善，9转金丹加混元金斗，内服外用双保险，渡劫成功率提升至98%。
劫云这么快又来了。长庚道友，我和玄都师兄会在劫云外守着，若你察觉不对，可随时呼救。绝对不需要，就让我耍个帅吧。啊，道祖！啊，看来是我渡成仙劫时各种意外，晃了天道太多次，触发人工服务。道祖来亲自确认了。竟然惊动了道祖，他又渡的劫得多厉害！渡。渡。道门弟子李长寿，精气苍天。弟子入道门修行至今，历经艰险，终得道境。天苍地明，我道长宁。今日成道于此，祈请苍天落下金仙之劫，降长生机缘。这是金仙劫排名第1的万灵天劫，再往上，唯有道祖亲自降下的紫霄劫了。竟修出了一个无极大圆满的道基，无极圆满乃成圣之夫。这般道基引来的万灵天劫，自古就未显露过几次，更鲜有生灵能撑过去。长庚道友，今日只怕危险重重。所以这一次，得做好在金仙劫下抢人的准备。这些景象乃天雷化瓦，威力极强，不能应接。道门神通之血晶成法。紫炎符咒，护体金光符。还是暴露了。原来这才是你本来的模样。这人心眼那么多，怎么是个不到200岁的小娃娃？长庚身处大教之争，错一步，便是万劫不复。故此，玄都师兄放心，我等不会将他的真容泄露出去。这是要跟天劫开战？纸人军团先斗大军，出动！全是金仙境的实力，以我的修为，根本撑不过。只能五行轮转，天地乾坤，九霄穿云，瞬息雷动，雷遁。他对进了天雷了，借天雷之力来击碎龙凤虚影。自古以来，从未有生灵这般做过。从未有过。便不能吗？这小子的鬼主意倒的真是多。他怎么站着不动了？这是心结，乃心魔所化。若道心不坚定，便无法从中脱离，直到被天雷劈成灰烬。
师傅，孽徒，你果然隐瞒了修为。您都知道了。我带你入渡仙门，盼你成为人族之榜样，莫以弱小而欺，莫因豪强而惧。可你呢？弟子隐瞒修为，只是不愿沾因果，未曾害人。群妖攻山时，以你之能，本可救下诸多同门，但平心而论，你可有竭力去救？你事事计较，考量得失，见义而不行，有何资格成仙？为师今日便清理门户。他伤势太重，再不醒来就真被劈成渣了。我去救人。再等等，天劫既是路缘，也是机缘。若出手干预，只怕会耽搁他的修行。不受死！行了行了，总之你没事就好。师傅会气我，骂我，打我。但不会杀我，你不是他。因果循环，自有其道。世间之事，并非先知先觉为好。我度过惊仙劫了。天地与我相敬，万物与我共生，命数与我无数，大道与我共鸣。自此月出六道，人殊无此姓名。五行阴阳同生，炼神还须自在。怎么还有？他修行进阶太快，且渡劫时遁入天雷，违背天道。那劫缘为何还未散？现天道责罚，还来！混元金斗，看！天道当真容不下他。待我推算一番。道祖，桃花斩9次了吧？这是来算账了！为了延缓金仙劫的到来，我用斩道花之法晃了天道9次。弟子是想稳妥点。9成8的把握在渡是吧？你咋不10成把握飞升大国？惯得你了。都是太文惹的祸。玄都师兄，如何了？天机不可泄露，但有9转金丹在，天罚只能重伤他。这番渡劫，当真不易。
3年悟丹道，12年飞升金仙，15年过去，还好我在小琼峰、海神教和天庭都留了指人，没人发现我失踪。云霄仙子，我已无碍。这12年，感谢仙子守关。你也曾助我兄妹，而今玄都师兄将你托付于我，我亦当尽心。我常以化身走动各处，有诸多隐情。金仙节之事，放心，我知您与西坊教不断交手，颇为不易。我已叮嘱2位妹妹，绝不外传。如此真心待人，我亏欠他的因果也越发多了。既然我能通过上天庭来跳出封神大劫，或许也能帮助他摆脱入劫的宿命。云霄是因义兄赵公明之死而入劫，若我能帮助赵公明躲过死劫，那他……你无事时也可来3仙岛小坐。玄都师兄对你之才智赞不绝口，我也想与你论道一二，不知是否会有启发。多谢降妖，倘若时机合适，我必会造访。陛下，镇守海眼乃我龙族使命，四海龙王先行告辞。今日事关龙族存亡，还请教主哥哥相助。龙族既已归顺天庭，天庭不会坐视不理。长庚，吾将此事全权交由你，再派华傲天将军率天兵从旁辅佐，你们务必守住海眼。小神领命。今日海眼灾祸，还需诸位道友帮忙。不知3位仙子能否……多谢云霄仙子。那我与云霄仙子随东海龙王前往东海平息海眼。万龙阵被破，作乱之人不会轻易收手。北海就交给公明道友、碧霄仙子、琼霄仙子防守。此人很可能要去开南海海眼，我去南海拦他。木工，你率其余天兵天将前往四海救援遭难凡人。海眼中怎么会有饕餮？这并非真正的饕餮。海眼开启，必须龙族以命相填。任何他族之人靠近，海眼中的业障便会凝成此类凶兽，将其阻拦。看来我们必须先解决凶兽，才能设法填补海眼。
愧是云霄仙子，一出手就能扭转战局。那是又来一只混沌，莫非海眼中的业障能不停化出凶兽？若真如此，恐怕不等将凶兽铲除，我等就要先法力耗尽。师尊，仙域真境必有精，三锋宝剑号清平。海眼遭难，我师尊通天教主特赐此清平剑，助东海平定乱局。长庚，太清圣人，就这？海眼灾祸为功德可平，此定海神针于你。定海神针，太上老君亲手炼制，曾借于大禹治水，测定江河湖海深浅。今日就让这件功德法宝再平定那回东海暴动。弟子定不负所托。你若有灵，当显灵性。这是定海神针上的功德金光。莫非海眼不是要龙族填命，而是因龙族业障缠身，并无功德，才要龙族用填海眼的方式获取功德，以抵消海眼中的天地业障。长庚道友，需要我们做些什么？云霄仙子，我已参悟出填补海眼之法，只要有足量功德，就能终结今日大祸。分守各海的三教道友，请速来东海，注入功德，即可平息海眼暴动。大家的功德都快耗尽了，还是不够，怎么办？有劳诸位为我龙族费心至此。龙王，你海眼被破，我敖广身为龙王，难辞其咎，所有罪责我一力承担。
您得天庭神位，自身业障尽消，已不必再以身填补海眼。既如此，我便献出神位，为族中子民承担宿命。父王，我敖乙愿替父献出神位，护佑东海龙族。一枚天海眼，虽是龙族自古必须承担的宿命，但龙族先辈犯下的罪，真的要龙族世代偿还，直到血脉断绝才能还清吗？啊！若天道不管，我该怎么办？剩下的，交给吾来做吧。陛下，您功德今身已成，何不调天庭功德？迟疑片刻，便是生灵涂炭。吴昊天，既为玉帝，愿为苍生故。水神大人，那位天将是？他，是玉帝陛下器重的一位将领，名为华傲天。二教主，道门欺人太甚，玄都大法师闯我灵山在先，三教弟子大张旗鼓来犯在后，他们这是要联手打压西方教，扬道门声威啊！此言差矣，玄都师兄前来是为缉拿与元图剑开启海眼的真凶金蝉。仙子凭何断定元图剑在金蝉手中？又如何证明他开了海眼？你把金蝉交出来，我等搜魂一遍，真相自知。污蔑金蝉的是诸位，自然该由诸位拿出证据。若拿不出，还请二教主为我等做主。好个白莲，他故意偷换概念，把缉拿海眼凶手之事说成是道门挑衅西方教，就是为了给春提圣人铺路，让他随时可以弑杀冒犯圣人的三教弟子。大法师，我有一个计划，趁春提圣人将心神放在此处，我潜入灵山捉出金蝉，请大法师务必吸引住圣人的注意力。找到了！不好，他的功德金身就要凝成了，必须在瞬息之间斩了金蝉，不给他半点向圣人求援的时机。你是何人？我乃玄都小法师，奉太清圣人之命来杀你。人教太清圣人的开天至宝太极图，太清何时有多少位弟子？两仪分日月，太极归无极。还没死透，赶
前进不到。连七宝妙术都到了，也就是说，准提圣人来了。妄造杀孽，扰我灵山清净地，你好大的胆子！玄黄塔，太极图。今日有我玄都小法师在，谁也上不得敖乙殿下。是他。专题师叔，元图剑残片在此，足以证明金蝉就是操控元图剑引发海眼之乱的罪魁祸首。事关海眼劫难与天下苍生安危，还望圣人严查，切莫被金蝉这个心术不正的鸡鸣弟子所累，污了圣人威名。尊提，你敢当着三教的面杀人灭口吗？大法师，小法师，太清师兄真是收了2个好弟子。我们被圣人的力量逐出了灵山。圣人的力量好恐怖！那位玄都小法师真厉害，竟敢打进灵山，落圣人面皮。倒是不知他和玄都师兄有何渊源。孙生子。道友曾说，未成圣者，在圣人面前，终究是蝼蚁，不可大意。道友亦要珍重自慎。他认出了我。生灵之七情，或喜，或怒，或哀，或惧，或爱，或恶，或欲。日积月累之下，后土的七情之念外溢。6道转生盘便走出一具化身，它承载着七情之爱。这是人格分裂啊，而且各人格还有情绪传染之能。哼。随后又出现了七情之欲和恶，为维持6道转生盘的稳定，后土只能将其封印。此番脱困，应是大德后土出手。只是，既已封印，为何又演化出了七情之怒？众生魂魄不断转生，七情之念只会不断增强，封印镇不住是迟早的事。倘若七情具现，该当如何？全部抹杀。稳妥起见，得拉上大法师一起干。然后再多请些道门高手来助阵，实力强的高手，道心稳的高手，不为七情所扰的高手，还有，齐了，出发！七情化身为保全自己，必会趁机阻拦，到时还望诸位前辈出手相助。长庚道友，6道转生盘是大德后土以自身所创的转生大道为根基，构建出的独立于洪荒的小世界。化身进入其中，便会与本体直接失去感应。哎，小子，这次你可用不了化身了。让本体进入一个未知的、陌生的、绝对封闭的空间，太稳健了。
来了，做好战斗准备，七情之哀现身了。仅一声呜咽，就险些让我道心失和。好在大家足够坚韧。你们在意的，终究只是他，谁在意我呢？我拥有的只有泪。前辈，你与大斗后土本就互为一体，救他其实意在救您，得罪了。不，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我不要！说救我，又把我关了起来，这悲凉的世界呀！唉，吃饱喝足，就静静地等着毁灭吧。云霄仙子的道心果然够稳。仙子，我最近劳心劳力，肩颈酸痛，你看能不能帮我按摩下？我这是在说什么啊？这到底是什么情况？早说过，靠哭哭啼啼可搞不定。不过也好，毕竟欲望是难以抑制的，努力一把，才知道什么是绝望。七情之欲，前辈，晚辈的欲望您看也看了，不如挪个地方，让晚辈见见大德后土。放心，七情化身交给我们。一切小心。此时七行之力中，恶最强，小哀、欲、怒次之，其后是惧，最后是爱与喜。我们要做的是分头行动，弱化恶、哀、欲这三个化身的同时，维持怒惧的现状，并强化爱喜这两个化身。当这灵堂上的7颗珠子同时亮起，便代表七行化身已被封印。今日仰仗诸位了。天地运转，冥冥中似有定数。修仙之人，真能摆脱命运的掌控吗？吾辈炼气时，便如同这漫天狂沙一般，随风而逝。唯有以坚韧之心，悟天地之道，方可超脱一切。就在这里开始吧。非要在这里奚落我一个伤心人吗？你们有你们的快乐，我有我的伤悲，你们就不可以换个地方笑吗？互相理解有必要吗？真的有人想要去理解对方吗？不过是为了得到回应，才去假装做出一副理解别人的模样吧？不累吗？你此前说过，所有的一切都源自于生灵对外界的感知，一切都不存在任何意义。但这些意义又是谁在定义呢？是你吗？你不就是真实存在的吗？可我的存在是需要被抹除的，依然是虚假的，不能让我就这样消失吗？对你自身而言，或许没有意义，
但对于需要你们相助的人，很有意义。一直躲在这里不敢走出去，怕伤害到别人的你，与那个背负了一切苦难，还想着去帮助旁人的他，终究只是同一个生灵罢了，一样的温柔啊。我能帮上他什么？我只是一个只知道悲伤和绝望的废物罢了。情绪稳定如仙子，也开始受到哀之化身的影响。不愧是七行中排名第2的小哀。再这样下去，不要说就大得后土，我们本身就要永远陷在这场哀伤的风暴中了。有了，来，你我做个简单的游戏，或许会对你有所帮助。这是我的一份快乐，你也拿出自己同等的悲伤出来。你说，这里面是愉悦还是悲伤？都不是，是情绪的混沌。混沌生阴阳，所以就有5成可能是悲伤，5成可能是愉悦，对吗？似乎是这样。那假如这块黑布你一直不去掀开，悲伤和愉悦可以算是同时存在的，对吗？也可以这么说。所以在此刻，悲伤和愉悦已经叠加在了一起。那你向前看，下一刻、下一个时辰，或者更远了，那里的情绪是不是也是5成可能是悲伤，5成可能是愉悦？不，你说的这些都是歪理，我根本活不到那么远。那你说，这里面一定是悲伤吗？悲伤并不是你存在的意义，感受生灵的悲伤才是。感谢蓝星大佬薛定谔提供的理论支持。看来大得后土之事，令你感悟良多。你的大道快要凝成了。我只是刚刚触及道的边缘，要修成大得后土那样的大道，还差得很远。哟，这小子还挺有自知之明啊。后土之大爱，实属可贵。似他这般先与天道而生的生灵，天性与道相近，对凡俗情念一知半解，探寻大道尚且需要漫长岁月。若非心存一腔孤勇，又何敢耗费光阴，演化七情？仙子也是先天生灵，不知仙子是如何找到道心所向的？我诞生之初，本是天地间第一缕云彩。当我睁开眼的那一刻，我看见天空与大地分离，混沌的浊气缓缓退去。缥缈云雾冉冉升起，晨光是我，微风是我，朝露是我，万灵同类，混元而生。我想，那就是我要追寻一生的道。仙子笑起来当真好看。我搜肠刮肚，还想吟诗作赋应应景，却发现自己所知的那些诗词，抵不过你美的半分。
只能用这般一句好看来夸赞了。今日你怎的多了这般言语？常听人说，先天生灵以道性居多，修行越久，越是忘情灭性；而后天生灵则以人性为主，实力越强，越会彰显私欲。仙子觉得，道性与人性，孰轻孰重？道性与人性，本就是此消彼长，自然需坚定道心。我却是一个俗人，我以为道非本我，性为本真，人性恰恰是生灵的本心。舍去本心，何以寻得真我？须知本心本性，得名造化道生。云霄受教了。果然，如果云霄仙子真能断绝人性中的情念，又如何会在公明前辈死后，以身入劫，替兄长报仇，最终落得那般惨烈的结局？别吵，别吵，嘘，还能听到些声音。仙子，你可想过，若你我结成道侣，会是哪般情形？怎的突然说这些？我与你此时只是相熟，虽彼此有心意，但此路漫漫，言之过早矣。但你我只需平日里多见多言，自会快一些。我也想与你多见。那我们每500年见一面，可吗？500年，关在五指山的猴子都能熬出玉了。这就是先天生灵和后天生灵在时间观念上的时差吗？这枚落宝铜钱，还请仙子收下。你我之交，本应淡如水才是，怎的还要赠我灵宝？此物放在仙子这里，我最安心。倘若封神大劫避无可避，有了此物，或能帮公明前辈挡灾，降低云霄仙子入劫的因果。我知你有你的缘由，你不便说，我便不问。此物于你，而今强敌环伺，盼此仙云，护君一程。这……亲赠一缕青丝，我还一份因果。那仙子，500年后见。师尊说，今日之后道门将有大劫，只是天机紊乱，师尊也无法窥到大劫的真相。从古至今，劫难来去，早已习惯了。小法师还未经历过大劫吧？一定要小心。大劫来临时，谁都不知道心底泛起的念头是否就是天道作祟，要拉自己入劫。天道为何要降下大劫？天地间的灵气是有限的，随着越来越多生灵开始修行，将灵气化作自身法力，天地灵气濒临枯竭，于是天道降下大劫，强制让生灵将灵气归还给天地。
似人族这般，不用灵气修行也可生存，修行也可成为高手，护卫天地的种族，倒是很符合天道的利益需求。人与天均衡发展的办法，或许就在这里。小法师道友，燃灯副教主虽已离开，却不知是否会在暗处设下埋伏。可用我送你回天庭。啊。唉，怎么了？今日之天谴，让我想到了此前的天罚。我怕是得到了天道老爷的关爱。渡劫遭天罚，炼纸人遭天罚，如今又遇天谴，逼得我是皮开肉绽，但只能感恩感念。可见道友的实力大有增益，才引来天道的关注，当为你贺喜。道友一向思虑周全，却也太过耗费心神，偶尔也该放松些才好。仙子也知，我修行岁月不长，到今也并未达到那般高深。我怕，若有天自己推断之事发生，却又无力阻止，只能时刻去想去算。你最长的一次想，持续了多久？17年。是为了何事要想这般久？道门。若是道门之事，我亦是道门中人。如果道友不介意，日后我可与你一同想。多谢仙子送我这一程。那我这便回三仙岛修行了。我们每500年见一面，可吗？仙子，那个，我们此次会面是事出有因，可否不算在500年的计数内？自然。有些事要正式跟你谈一下。啊？正式？啊！玄都小法师，天庭水神，师兄你竟有这么多身份，切记保密。另外，我在外行走，遇见了一位很特别的人。你可听说过云霄仙子？邪教云霄，先天生灵，天地大能。师兄，你和云霄仙子，你为什么？明明是我先。此事解释起来十分复杂，你可以理解为，云霄仙子与我因某些事有了交集，后来又经历了一些事，我们之间的关系比以往更近了一步。师兄，你一下说这么多，让我怎么信呢？我目前对云霄仙子只是略有好感，毕竟像她这般温柔动人、遇事果决、出手很准的人，谁会不喜欢呢？先天生灵，圣人弟子，天地大能，美丽动人，温柔贤惠，我明显不是对手啊！而你与师父是我最信任之人，你是否愿意站出来帮师兄处理一些事务？我愿意，师兄，我会做好力所能及之事，成为你的助力。哼，我才没那么容易放弃。尊师所言，有些在理，有些却忽略了你的处境。你发自微弱，又过早参与大教之争，若不遮掩形貌活动，早就生死道消。处置狐妖时，于你而言，本就是两难。仙子可是在为我鸣不平？我处置方式确实粗糙，此番训斥理所应当。只是师父一生情路坎坷，心中执念是与故人重聚。
可我并非他，很难做到感同身受。正因如此，才不能把话闷在心里。今后若再有困苦，亦可同我言述。大姐如今可有动心？何谓动心？就是心底总有个念想，时时刻刻都会想起一个人，连大道之中也可见此人踪影。眼下，这般念想是不是劫运作祟，我难以决断，还需闭关思索。公明老哥他们碰瓷地藏，虽说是恶习未改，但也算在无意中替我出了口恶气。你说的可是地藏派妖兵向人教仙宗出手，逼你本体现身一事？仙子知道你的事情，我总是会多留意些。人教仙宗遭遇妖兵袭击，天庭定不能坐视不理。昔年道祖因天庭代其行监管洪荒之权，我欲以天庭之名发布讨妖檄文，如此便师出有名。大劫将至，你虽在天庭行事，但也要小心。我近日总是心神不宁，怕是已有什么劫难应在我兄妹身上。两位妹妹，我能尽足三仙道，可大哥终究是我兄长。倘若劫难避无可避，我定会与你，我定会倾力相助。无论你我结果如何，这一次，我绝不会袖手旁观。这是掌门令，持此令牌，长寿可随意带人进出山门。多谢掌门厚爱。今日突然造访，是我唐突。何来唐突一说？大劫将至，诸般事宜皆牵一发而动全身，我放心不下，特来与你相见。仙子可是在担心白泽归降于我，实为妖庭之算计？白泽乃上古妖庭元帅，更是与妖师鲲鹏斗过的人物，预感灾祸的神通也颇为厉害，他定不会无缘无故前来投奔。仙子所思，正是大法师与我所想，故大法师已出手将他元神牵制，而白泽在与我的交谈中，亦已将我引为知己。有玄都师兄出手，你心中也有成算，我便不必忧虑。不曾想，仙子已对我这么在意。早该知你口中无甚正经，我且回了。是我错了，还请仙子留步，容我向仙子赔罪。我亦是玩笑一句，我既来此，总该见过尊师，才不算失礼。师父，这位云仙子是弟子的至交，这次前来咱们门中拜访。
对对，云仙子，长寿提起你很多次啊。请。云霄仙子怎么突然打上门来了？还被师兄带去见了师傅。我这就快进到家门失守，成文失火，老家被偷了吗？虽然云霄仙子是典籍中记载的三教高人，天地间有数的大能，但我也不能就这般把师兄拱手相让啊！况且我做了师兄这么多年的贴心小坎肩，要论在师兄心底的位置，我也并不一定会输给云霄仙子吧？这位便是你师妹吗？灵儿，莫要失了礼数。弟子见过云霄前辈。你我相交，不必论道门辈分。我虚长你许多缘惠，你就如我三仙岛上琼霄、碧霄两位妹妹一般，称我一声姐姐便可。啊，还姐姐？这就要占我便宜了，动不动先来后到呀，大姐！嘿嘿。虽然知道云霄仙子应就是字面意思，但总觉得这个话题不能继续下去。可否让我与灵娥单独聊聊？啊？水神就这么放心让灵儿与云霄仙子单独相处，不怕出事？小琼峰的指人系统和防御阵法都已完善，灵儿与仙子应当不至于出什么事。不。糟了，云霄仙子切断了我与小雪人的联络。云霄仙子支开师兄，单独把我带来泛舟，还设下这隔绝探听的云雾法阵，是想干什么啊？以云霄仙子的实力，要是在这里了结了我，师兄也赶不及来救吧？他还断连了师兄的指人，我是不是真的要完了？灵娥是在害怕吗？我没有恶意，只是今日专程前来，想见一见你。仙子想见我？三仙岛上，我那两位妹妹常说，人族男子最是多情，少有可信任者。于是我去到俗世当中，想寻到一份关于男女之情、生灵姻缘的答案。却最终发现，我似乎错了。话题走向怎么跟我想的不太一样？他不是应该先宣示主权，再让我知难而退吗？怎么突然开始反思认错了？仙子做错了什么？我师尊通天教主为我推算出，我今后会有一场大劫。我不忍将你师兄牵入其中。上次与你师兄相会后，我已知晓，我这漫长岁月修道的清冷，都化作了想与他相伴的爱慕。我说的错了，是我该先破劫，再与他相识。所以仙子是怕自己不能顺利渡劫，或是渡劫后道心圆满，
心中再无我师兄身影。若我注定不能与他修成姻缘道果，那我破戒之时，便是伤透他之日。我宁愿今日之后，闭关至大劫来临，尽量将他排于大劫之外。我命中之劫或凶险万分，我并无万全把握能安然度过。若我大劫无返，灵娥，可否拜托你照顾好他，莫要让他伤心难过。其实仙子，你担心的命中之劫，师兄是知道的。啊？师兄是否赠过你一枚铜钱？这枚落宝铜钱，还请仙子收下。这个，对，虽然师兄未对我说过，但我几次见师兄画谋画图，其上的一团云应是代表仙子，在云旁边画的就是这样2枚长了小翅膀的铜钱。这铜钱一定跟你的劫难有关。看得出仙子很喜欢师兄，所以仙子，你不妨和师兄谈谈你心中所想。灵娥，谢谢你对我说这些。原来仙子这么为师兄着想，宁愿压抑感情，远离师兄，也要保证师兄的安全。仙子既然处处为师兄考虑，那我也不能仗着仙子命有大劫就趁人之危吧。我是因为不想见云霄仙子伤心，所以小小的投敌了一下，才不是被云霄仙子的温柔真诚打动，心里产生动摇的。云霄仙子要喝酒吗？我师兄亲手酿的。来尝尝这个，我师兄手艺超强的。确实是少有的美味，我此前极少进食，今后怕是要多些口福了。要不我再给你煮碗面？不必了。灵娥竟能与云霄仙子如此和谐，真是厉害。来尝尝这个。所以下午在灵湖上，他们俩到底聊了什么？我们去湖边看看，那边还有一个秋千。那枚铜钱，我会好生保管。那场命中注定的劫难，我亦会竭力度过。我还道你在担心什么，突然来山门中看看，不曾想，你竟是有些患得患失了。你是否在担心，待你道心圆满，就无了我容身之地？你怎知？其实这般问题，我也担心过，但后来就释然了。为何释然？我这人做事一向求稳，此前思考这些时，比你所想的还要复杂许多，不然无法说服自己承认心意。今日一并说与你听吧。若你度过劫难，大道圆满，心中再无我；若你我不能修得圆满姻缘道，那我便将你的道心再融了，钻进去就是。
甚至我还想过，你若是今后受伤失忆，那我就将你我的故事写成画本，让你从头看过，陪你重演一番。还有种种情形，我都详细考虑过，才下了与你顺其自然发展的决心。其实这都不算太过麻烦，让我困扰最多的，便是我修为不足，护你不得。可后来我又想明白了，若我竭尽所能都护不住你，那我也不配与你结成姻缘道果。若我大劫过了，道心无你，我便毁了道心，增添与你相关的执念。你我可否以劫难为约，待我无劫无灾，可愿与我同游三界，寻遍星辰？愿。今日一约，心无迟疑，望你自保为上，量力而行。放心，我稳得很。你身体可好了12年来，多谢仙子照料。大劫已定，命换封神。师尊已外出寻找应对大劫的法宝，令我等小心行事。终是我未能助截教脱离封神大劫。我教上下皆知，截教此劫难逃，恐非你一人可救。大劫之下，并非全然没有转圜余地。仙子可愿信我？此劫关乎天庭，而你为天庭水神，我只恐你陷入两难。若真有那一天，长庚并舍命相助仙子，你此行欲往何处？师父之事，师妹尚不知情。况12年过去，我也该回去看看了。我与奇缘道友亦有一面之缘，以此聊表缅怀之意。老哥，多宝前辈，你们也来了。事关洪荒安危，我截教自不可能放任不管。这玉儿天魔会附身，你小心些。看来仙子应该不知道300长的总教习一事。幸好，幸好。奇怪，侵入洪荒的域外天魔不是只有1只吗？怎么有这么多？好多人啊！哟，阐教的人也来了。
外天魔来势汹汹，我们三教需联手应对。师兄所言甚是。阐解两教关键时候还是一条心的嘛。孔勋前辈，玄都城有变，本座特来相助。有秦国一役，孔勋虽被天道修正了记忆，但现在看来与以往差别不大。修正的部分应该只涉及有秦国之事。快要过去！关于西方教大兴之举的活被徐不听抢了就算了，主人你抢着截杀域外天魔的活干什么？主人你自己过去不行吗？我过去，师傅得帮我扒皮抽筋。你看，他们锅都拿出来了。那是混元金斗，大罗金仙落进去都能学成金仙。快过去，不然云霄仙子出手，我们俩都会没的。我等奉道祖之命，前来诛杀域外天魔，绝不会伤及无辜，请大家放心。大家不要出声，安静打坐，待仙长查遍。今日只有我们躲在凡人体内，这些圣人弟子根本无计可施。老人家，这域外天魔附身有个特征。哦，是什么？被域外天魔附身的人类，眼圈会比较黑。这是我瞎编的。这么麻烦，还不是怕伤到人族本体？今日让我出手救世。远古时，这些域外天魔常来洪荒边缘生事，我曾与之交手10数次，对他们也算有些了解。小心！这可是他们的首领。小家伙，你行不行啊？以后你跟云霄吵架，我可不帮你挡金斗老妹儿啊！我这是在哪儿？你们体内域外天魔已被驱除，此药可助你修补元气。多谢仙长。余下的人族魔兵不愿转生，我便将他们安置在海神庙附近的城镇，让他们感受如今的俗世生活，再慢慢考虑往后的打算。他们为护人族，以身堕魔，皆是英雄。望他们能寻到各自今后的归处。只是见人族先辈饱经风霜，心中感慨万千，一时未能疏解。
此前三妹为瓶颈所困，树园会无法突破时，也曾焦急忧虑许久。我便这般安抚她，放松心神。你可要试试？对了，仙子，我还有件事想跟你报备来着。嘘，你就好好的睡一会儿吧。